伊根本无甲你杀，伊若是有一定的信任的，伊若要相骗，今日伊莫来就好啊。这就是伊上厉害的所在啊！伊先安打我，然后替你甲爸讲话，最后甲所有的责任都送互建华。安尼伊家己就无责任吗？伊就继续做伊的好人啊！啊，毋过我袂听伊的话，我是无可能互伊洗脑。假使若无互卫生先户口互的证据，伊绝对袂放过嘉文。袂用的，我袂当嘉文去冤枉。中华。行，咱来去换衣啊。爸，我有心情嘞。等下啦，卫生啊，你哦都要想清楚呢。你这些人啊过落去哦，一定会拖真久才知影结果。算落去哦，你一天干你来去找法院，啊，你到迄个时间找法院哦，你若要不如安尼去找医生安尼检查，甲你卡药，安尼对你将来嘛较有帮助。爸，你若是要替我对付吴嘉文，才来甲我讲话。你若是要替伊求情，我看你也是莫讲较袂失望。建华，咱来去。哥，你即摆转来，嘛是甲爸同款，要劝我莫去告吴嘉文是无？你要去告吴嘉文，我袂甲你阻挡。你讲有爸一定会当吴嘉文去一家。这就要看法官怎判。为了吴嘉文伤害我，这是事实。我爱讨的公道，我一定会讨到到。安尼你敢法度证明是吴嘉文害你受伤的？我甲吴嘉文冤家，伊教我为楼梯顶车落，这便有验伤报告。证据咧，你要安怎证明是吴嘉文甲你杀落去？毋是伊甲我杀落，啊无是谁甲我杀落？这种话嘛会当证明啊？是你家己跋落去的，还是吴嘉文甲你杀落去的？这你家己应该上清楚、上了解啊。无过，你即摆是改做做检察官啊是无？你即摆走转来，问我这件事要创啥？我是想要互恁了解，拍官司毋是咧冤家，毋是啥物口才好，啥就赢。拍官司爱赢，爱有证据。你敢有证据会当证明是吴嘉文去伤害你的？我亲目睭看到的。好，就算讲迄是证据，你敢有法度确定你无看唔到？我当然无看唔到啊。好，这就代表讲，我若是会当证明毋是吴嘉文害你受伤的，那安尼李建华的证词就是无效的。建宏，你是唔通为着维护吴嘉文，就去找一寡假的证据来替吴嘉文脱罪呢？我无这个才调，啊，毋过代志发生的迄暗，就是有人看到嘉文啊，佮有卫生的冤家，伊佮录影。而且这个人你佮熟悉伊，你佮去找伊，佮开伊钱，佮伊买这影片。什么影片啊？你伫咧讲啥？我拢听无呢。我就知影你袂承认啦。那安尼，你感觉甲你的手机摕出来，看卖你的手机内底是毋是有迄影片？警察，伊就无法度要求我安尼做啊！你是凭什么资格爱我安尼做？建宏啊，即马我到卫生要去反映啊！你雄雄转来讲一个五四三的，是吴嘉文叫你转来拖阮的时间啊！先甲这代志讲清楚，就免去法官的面头前浪费时间啦。你唔敢甲你的手机摕出来，无要紧，这影片我遮有。唔知是毋是你想要传互别人，无说你传互我的？
你莫侮辱我哦！是毋是侮辱？看影片就知影。爸，你看。卫星你有看到？是你家己跋落去的。唔是，我上人车落的。可能是迄个时阵你甲吴嘉文 QQ 啦，你才有这款一厢情愿的想法。可能是你挑故意要诬赖吴嘉文。我无诬赖伊，我真正上伊车落的。你为楼梯下落来，受伤到安尼，生气以后什么代志拢袂记啊？你的误会，我袂怪你。毋过李建华，你上无应该啊！所有的代志，是安怎发生，你是足清楚的。你煞挑故意一直咧诬赖吴嘉文，你上可恶的是，你阁使人维新，互维新对吴嘉文愈来愈不满。你阁替维新甲嘉文提告，甲代志不甲遐尔大，你到底咧想啥？我是亲目睭看到吴嘉文甲维新杀落去的。老弟看到影片，你阁唔承认？迄是看的角度无共款，才会互你产生误会。建宏，我问你啊，是安怎你认为这个影片的内容才是真相？啊，我看到的画面都唔是真相，是安怎你这尔肯定？讲袂出来吼，我替你讲，你就是规心伫咧维护吴嘉文，才会甘愿相信对吴嘉文有利的事实。你真心去把这个影片找出来，就是希望阮莫去告吴嘉文。我之前就有讲过，我相信吴嘉文袂去伤害维新。我找这影片，一方面嘛是咧处理维新迄保险理赔的代志。这种白插哦，你讲互你家己听就好啊。维新拄精神的时阵，搁倒伫面床顶，你就赶紧来替吴嘉文讲话，讲维新跋倒，吴嘉文绝对无责任。但即马阮要去法院甲告啊，你搁雄雄摕这支影片来，要甲阮阻止。你敢若想过，你安尼做，你这个小妹心肝内什么款的感受？建华，你莫常讲这话哦，互我心安对因大兄愈来愈不满啊！点点莫搁讲啊啦！爸，我是伫咧讲事实。维新伊想要讨公道，啊，毋过建宏这个做阿兄一直伫咧唱家己小妹的后骹，伊会唔敢吴嘉文去食免钱饭，啊，伊拢袂唔敢家己的小妹这口气吞袂落，就唔肯接受治疗。建宏，吴嘉文敢真正比你这个小妹搁较重要？哥，建华讲了无问题。你安尼为吴嘉文走总，你两个人的关系真正无单纯哦。维新，好，莫搁讲啊，先去法院较重要，剩呢等下再解决。建宏，虽然讲你即摆手中有这个影片，啊，毋过我同款会向检察官讲出我看到的事实。你莫掠准讲你手中有这个影片，这个代志就对恁有利。吴嘉文伤害维新，伊就一定要付出代价。好，你会当甲检察官讲你看到的事实，我嘛会甲这影片互检察官，我会甲检察官讲，这影片你嘛有，你毋若开钱买这影片，你搁阻止吴嘉文去摕到这影片，因为你知影这影片对你不利，会害你无法度互吴嘉文去坐监。你莫伫遐黑白讲嘛！你无要承认无要紧啊，啊，毋过卖你迄影片的人一定熟悉你，大家招招的来去法院。我甲你讲，到时阵一定是对你足不利的，你无法度赢的，甚至你有可能会因为诬告去吃官司，你敢相信？建宏，我是替维新告吴嘉文，维新才是原告。你莫死搞黑白母甲维新变做食诬告的官司。
你若替吴嘉文顾卫生，迟到你兄妹的感情一定会受到更较大的伤害。我苦劝你上好莫安尼做。好，你过来啊！拄着代志，你着秘伫咧卫生后壁。我是就事论事啊，你若真正要顾，无要紧啊。飞猪我会永远徛伫卫生身躯边，我会予伊上大的支持。爸，我相信你嘛听到啊。我有苦劝建宏，爱顾虑到伊甲卫生兄妹的感情。李建华，我毋是替你无法，我是无想要甲这代志要甲愈来愈大。这个时阵你上好是点点，莫阁使人我甲卫生的感情啊。卫生，我已经讲得足清楚，你若是去告吴嘉文，会对你足不利的。你爱想清楚，侦查庭是会当互解。我希望你等下去法院，就甲吴嘉文甲这代志拢讲清楚。这一切就到这为止，莫阁指责吴嘉文啊！哥，我是你的小妹呢，我拢已坐轮椅啊。刚刚你对我一点关心拢无，就算我你摕到迄鸦片，你嘛爱当作你无摕到。你是要做要帮助我人来欺负我？你真正看吴嘉文比我搁较重呢？这本来就是你的唔对啊！你威胁吴嘉文甲你见面，对伊去较动手，你会坐轮椅，这完全是会当避免的。我会甲斗相共，是因为这一切拢甲伊无关系，伊无需要打这责任。一方面是我希望你会当了解，咱咧冤枉别人是唔对的。我无冤枉伊。李建华开一枚鸦片，你嘛知影？你知影这鸦片对你是足不利的。你甲李建华暗藏私事，这唔是冤枉是啥？敢讲你着爱咱一家伙仔去法院，到最后法官讲是你咧诬告。你安尼就愿意认错？卫生，我看哦，这个代志哦，到这为止啊。你哦，唔好讲你舞落去啦，安尼对你也无好处啦。听恁哥哥的话。去到法院时，若拄着吴小姐，该何解就何解，啊，唔通要讲过啊，哈。